你有没有曾经对自己说过，我就是烂，我就是不够格，我就是不够好，这点小事都做不好？你有时候会觉得害怕别人可能会觉得你是个骗子？如果你常常对自己说这些话，或是有这些状况，你可能有不够好症候群。Hello， 大家好，我是 Cindy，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目前我在美国念博士，还有担任心理治疗师。我的频道主要和大家分享心理健康、精神健康相关话题，或者一些在美国的生活。相隔我上次发影片已经大概有1个月了，因为过去念博士的时间觉得很累，所以过去这1个月我就让自己休息，不太使用任何的社交软体，然后去大自然，让自己可以好好的休息，然后再重新回到博士生的生活还有工作。上个礼拜我在我的 Instagram 上发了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你都说什么来批评自己？第一个问题得到了非常多的回应有像是，为什么我努力了却还是做不到？我就是不够好，不够努力，应该要这样的。第二个问题我问大家，你可以试着对自己说些什么来理解自己。很明显的是，批评自己的问题留言有非常的多，但是同理自己的回应却是非常少。很明显的，批评自己总是比较简单，但是如果要去同理还有理解自己，对很多人来说可能是很陌生的。很多这些批评自己的言语呢，其实是来自于我们的 automatic thoughts。翻成中文我没有特地去查中文，但是如果我直接翻成中文的话呢，你可以想象它是一个自动的想法，可能是来自于你的家庭背景、你的求学环境、老师怎么跟你说话，还有你的工作环境、你的上司或是你的老板怎么对你说话，这些都有可能被我们内化变成我们的 automatic thoughts。 然后这些自动的想法呢，会因为它已经变成自动了，就像我们不需要重新再学开门，可能小时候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学要怎么把门打开，那现在已经成为成人了，我们已经把那样的行为还有开门这样子的动作内化到我们自己的身体里面，所以已经不需要再重新去学这样的动作。这就跟批评自己一样，很多人已经把批评自己这个行为内化，所以对我们来说是稀松平常的一件事情。很多刚刚我讲的那些批评自己的话，都符合 imposter syndrome 冒名顶替症候群的症状。它不是 DSM-5 上面有的诊断，是现在在美国还有西方社会心理界很多人都在讨论的一个心理现象。在我做冒名顶替症候群的研究的时候，我发现当我打 imposter syndrome 在 Instagram tag 里面，我发现它有176000个 post。 当我打中文冒名顶替症候群、冒牌者症候群，或者是有些人翻冒充者症候群，最高的 hashtag account 也只有360几个。如果你还不知道，或者今天是你第一次听到 imposter syndrome 冒名顶替症候群的话，请别忘了按赞还有留言，让 YouTube 的 algorithm 可以把这支影片推出去，让更多人可以知道这个心理健康相关的议题。同时也欢迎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我会不定期的在我的 Instagram 上分享心理健康相关的建议啊，或者是和大家做互动。有时候我也会问问题，让大家可以练习。好，现在回到 imposter syndrome 冒名顶替症候群。到底什么是冒名顶替症候群，或是这个不够好症候群呢？冒名顶替症候群指，即使有些人已经有不错的成就了，还是会怀疑自己的能力，并且害怕被视为冒充者或者是骗子。有冒名顶替症候群症状的人呢，你可能会觉得自己知道的只有一点点，而别人知道的多你很多，但实际上你知道的跟别人知道的其实是差不多的。相信大家对于以下这些言论不陌生，像是你的表哥都怎么样，考试都怎么样，你为什么不可以跟他一样？你同学可以考英文100分，你为什么只考99分？或者是你确定你可以吗？我觉得你还不行耶。如果我们没有相关的背景，不知道该如何划界限，也不太确定自己自我价值，尤其在青少年或是儿童，当自我价值还在发展的时候，如果他们接触了很多这样的言论，就有可能会有冒名顶替症候群的症状。那我们到底可以做些什么呢？首先第一个，你要理解，不管任何心理健康、精神健康相关议题，都不是一天就可以解决的，它是需要长时间的累积还有练习，
而去让我们慢慢变好。不被别人肯定，觉得难过是正常的情绪，但是当它一直被我们内化，让我们觉得我们自己不够好，那这就变成了一个问题。我要来跟大家分享3件你可以做的事情，来慢慢的将你从这个冒名顶替症候群的状况中释放出来。第一件事情就是别再拿你自己和别人做比较了。尤其在台湾的社会，我们在学校总是被做比较，在工作总是被做比较，在过年任何节日的时候，长辈总是拿我们做比较。在看完这部影片之后，我想要邀请大家有意识的停止自己去和别人做比较。我们每一个人的时间线都不一样，所以不要再拿自己和别人做比较了。提醒自己，你是最好的自己。第二件事情是专注在你的特长上。最近我读到了一句话，我非常喜欢，它是说 Do the things that you love, do the things that make you happy. As long as it makes you happy, it doesn't have to make sense to other people. 很多我们的焦虑还有冒名顶替症候群的状况都来自于我们太在乎别人的眼光。但是当我们停止了和别人比较，然后专注在我们自己喜欢的事情上，专注在那些特长上，别人怎么说不关他的事，因为不是他们的人生。第3件事情是每件小事都值得庆祝。一个很有名的 researcher Brené Brown 在他的书里，他曾经说过，我们现在活在一个觉得不够的社会，我们常常会觉得自己不够好，自己的成就不够大，自己的钱不够多等等之类这种不够的状况。很多人都不觉得自己可以好好的享受这个成就，因为他必须要一直追求下一个成就，从来没办法好好的为自己庆祝。我觉得第3个，即便是很小的事情，也要为自己庆祝，这样的概念很重要。即便是今天我打扫了家里，今天我把衣服拿去洗了，这种小事都很值得谢谢自己。很多时候我们都会把自己视为理所当然，这些小小的努力、付出还有成就，他们都值得被看见。这样子我们才可以停止这样不够的社会，而真正的活在当下。很多的研究其实指出，冒名顶替症候群在女性中尤为严重，因为有很多的女性，因为我们长大的家庭背景还有社会环境，让我们觉得我们要把自己放在最低位，久而久之，甚至产生了性别内的歧视。其他女性觉得，如果你今天不为家庭卖命，如果你今天没有把自己放到最后一位，如果你今天没有为小孩卖命，你就是不够好。如果你也是女性，请提醒自己，别人的期待不是你的责任。如果你已经把你自己分内的事情做好，你不需要逼死自己，把自己逼到要做更多，要做超过，因为我们永远没办法满足别人的期望，别人的期望只会越来越多。所以希望看到这支影片的女性们，可以对自己更好一点，不要再把自己跟其他的妈妈、职场上的女性，或是你的其他女性朋友做比较，因为你们每个人的时间线都不一样，为自己每一天做的小事情庆祝，即便今天是好好的照顾自己，那也是非常值得庆祝的。好啦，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都欢迎在留言跟我分享，也别忘了追踪我的 Instagram， 在上面和我一起练习促进心理健康的方法。我们下次再见。